在这里，才艺招亲，谁才艺能胜于我，就想娶你，许配给他。来，音乐走。我对岸在白衲，风雨漂泊的残楼在举手，西湖多秋，可怜一处青山秋，满座衣冠皆老旧，黄泉不这首歌叫做《数羊、数鸡、数星星》的这个叫什么歌？哦，这首歌你会不会唱？会，我都会了，会。数羊、数鸡、数星星，一二三四五六七。数鸡、数猪、数大米，七六五四三二一。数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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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突然变清醒。哎呀，我刚刚数到了鸡。刚才那边有一位大爷，他想点一首中国风的歌。那我唱一首《烟雨行舟》吧。一夜晴，穿一双江游了，一面江风微拂素罗衫，渔火点点聚散，海内声声浅淡，天今晚炊烟飘飘烟斑。一夜晴，穿一双人衣了，一曲烟雨行舟太缓慢，执手相看，把酒当歌言欢，红尘路漫漫，愿今生与你共揽。小朋友能不能唱一首《蓝蓝的天空》？什么蓝蓝的天空？是那个蓝蓝的天空，不是，是那首我和你飞向蓝蓝的天空，是我和你对吧？ One, two, three, go。 我和你飞到蓝蓝的天边，我和你种下满满的花园，我和你分享暖暖的光线，再靠近一点，再靠近一点，我和你就像蓝。可心能不能唱一首《夏天的风》？最近天气太热了。唱歌跟天气有什么关系啊？最近天气太热了，想听你唱一首《夏天的风》。夏天的风，我永远记得，清清楚楚地说你爱我。我看见你苦苦的笑容，也有腼腆的时候。夏天的风。你怎么跑到这里来了？我今天在这里给此女子吹个小曲助助兴，要是感觉好听你们就给她点个赞，要是觉得不好听咱们下次再努力。留一半相思上大道，怕什么天道轮回，什么破三
看过一个动画片叫做隔壁王叔叔，没看、不是隔壁王叔叔是他里面的一个角色，他的动画片名字应该是大头儿子小头爸爸、你会不会唱？好，你今天穿这个衣服是要给我们唱那个西瓜太郎的歌是不是？对，西瓜太郎不是樱桃小丸子。对啊，你刚刚还对，你不对。可以小小年纪谈起理想一串串，想当专家想做博士想出唱片，老爸老妈老师老友都夸赞，想来容易说来简单，做做就能流水跳舞，先学会走路，要数一百，先数一二三，要过明天，先过好今天。瞄准目标，看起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做事不偷懒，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学习不怕难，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我们脚踏实地干。瞄准目标，看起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读书真勤快。能不能唱一首惊雷？你让小朋友唱惊雷，这歌太难了，你自己都不一定会唱吧？要不我给你唱一段。惊雷，这通天声，为天塌地陷，紫金锤。后面不会唱，我直接唱这一句。不是这个，是抒情版的惊雷。抒情版的惊雷，你能不能唱？惊雷，通天声，为天塌地陷，紫金锤。紫电旋转火焰，九天玄剑惊天变。乌云那赤川沙场，呼啸烟雨的多情自古空余恨，手持万元刃，惊雷气吞山河，功名留在人间。紫电卷舞八卦，杀伐藏于天地间。乌云那玄天八卦，万物眼笑中笑看红尘。三国里面是三次三顾茅庐，对不对？我是三秦运寒。啊，我不是说你是诸葛亮啊，我指的是我是刘备。要给大家唱什么歌啊？北滕王且不认识。好，没问题。最滕王却不认识，最不屑与故事相思，守斋怕人笑，害怕人看清。春又你今天给我们唱一首什么歌？我的歌声里，就是那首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对不对？对。这是导演安排的。确实需要有点风才会比较远，谢谢你给我们带来这首《奇风》。我曾难自拔于世界巨大，也劝你与其中梦活，不得真假，不做成长，不惧笑话。我曾将青春发于身旁，也曾指点寒暑生香，心之所动写就随缘去吧。小朋友，能不能唱一首最近很火的《萨拉伦巴》？这首歌太难了，小朋友可能唱不了。我会呀。好，那你唱吧。啊，我王妃长高兴，猫问他的姓名，年轻人向我笑，他说陛下我叫萨拉班巴班德比迪普多比路，我是谁死萨拉班巴班德比迪普多比路，我是谁的
给大家唱什么歌？冰冰。微微是谁？微微是一首歌呀。微微是一首歌吗？什么巴拉巴拉？是巴拉巴拉小魔仙。会演神奇的呢？不对，巴拉崩吧。是巴拉崩吧。国王非常高兴，忙问他的姓名。年轻人想了想，他说：“陛下，我叫达拉崩巴班德贝蒂普多比鲁翁。”再说一次，达拉崩巴班德贝蒂普多比鲁翁，是不是达拉崩巴班德贝蒂普多比鲁翁？哦，对对，达拉崩巴班德贝蒂普多比鲁翁。那陈瑞，你唱的这么好，我能不能跟你学唱歌啊？不可以。那我们来一首，再来一首歌，好吧？我现学。下山。可以，师傅，受小。我听到刚刚有个大哥，他说他在唱那首好几年，你会不会？会。哇，这首歌难，这首歌你都有听过。谁是三三水啦？哦。到底是童年还是少年，我都被你们给绕晕了。是什么？少年还是少年啊？开始。不会，又不会。好，我给你们起个头，我给你们起个头。我还是从前那个少年，没有一丝丝改变。时间只不过是考验，重在心中欺骗丝毫未减。眼前这个少年还是最初那张脸，防止世界被破坏，为了保护世界的和平，我你我觉得你开场好酷的，怎么样？还好吧。那给大家唱什么歌？天空之爱。那来吧。